谢谢主席哈，我是不是可以请内政部、农业部、交通部，然后经济部这4个部，还有我们的 NCC。好，来 NCC、内政部、经济部、农业部、交通部。因为不好意思啦哈，因为时间有限，所以一起请你们上来，然后谢谢了哈。我想从我们这一次的预算，其实我看到我们有把这一次风灾所造成的问题大概都有编入哈，可是有几个比较重要的，就是说，我们要麻烦我们内政部的部分，就是我们的防水加护防水闸门的部分，这个很重要，因为在过去所有的风灾大概都有编我们的专案补助，那这一次一直迟迟没有看到，所以这个部分那个部长。这个部分怎么处理？因为大家非常的期待，因为从这一次的丹纳斯，我们看到之前所有的加护防水闸门都有发挥作用，所以大家非常的期待赶快。而且上一次因为预算太少了，所以大家都是争取，然后设了之后跟我们区公所、市政府来说的时候，已经是北湖啊，有一公给挤一个饮料，所以这次可能我们要。依照地方的需求，给予更多的预算，这可以吗？是，谢谢委员，委员也多次关心了，我们现在的做法是这样，第一个，如果有列到我们这个特别预算里面的话呢，我们会比照。就是在山头尔台风里面要申请这个水闸门补助的方案一视同仁来办理。那但是可能要请县市政府要提这个案子，让我们内政部的国土署可以来做专案的审查，那就可以按照这样的方式来列入补助的方案。那这一次是不是可以由市政府先来做调查？就是说，在各区来做调查，然后有需要的向我们内政部来专案申请，可以是这样吗？就是县市政府提出一个补助办法送到我们内政部国土署的话，我们就会通案来办理。那还是有预算的问题啊。预算，因为这次在审查，刚好是属于我们这个风灾的特别条例。对。那风灾特别条例如果有列进去是属于特定的项目的话，我们还是会按照风灾特别条例所需要的预算编列，然后请求这600亿里面看怎么样做比较有效的支出。因为现在还没有一个大致上需要多少经费的这样的认定，所以我们就先从办法程序上呢，先把它打通，以后就比较好办理。好，所以就是请台南市政府、各县市政府来拟定所谓的补助办法，送到我们内政部来处理，针对家户的防水闸门的部分做一个办法来做审议的部分，对不对？好，谢谢我们的部长哈。那我再请教，就是说我们的农民，其实农民还有劳工。好，农民劳工，待会请我们劳动部哈，就劳工、农民他们的一开始我就已经有要求，就是纾困贷款。好，因为其实我们这一次补贴，虽然说真的很感谢我们行政院以最快的速度都给予过去所没有的。好，以前都是救助办法，这次都多了补助，所以用了补助来弥补了我们在法令上的不足。所以真的很感谢我们的行政团队，可是呢，总是还是有一些需要帮忙，然后再推波助澜一下。所以我们认为农民劳工的纾困贷款是必要的。那部长这部分呢？我跟委员报告就是我们在一般的天然灾害的贷款已经有了那个已经处理。那我们现在正在设计所谓的家计的周转金。是。那这个家计周转金的概念，就好像过去的就是纾困啦，对啦，只是改变一个名词啦，就改变一个名词。那我们希望说用这种方式来协助他，用比较低的利率，能够让他度过这个难关。因为我们在过年的时候，我们本身就都会有纾困贷款，对，好，就是火农民、火乐刚、贺桂尼，对，好，所以我觉得这个部分只是我们改变了一个名词，是，可是我们一定要赶快办，因为基本上开始都在精力触电啊，所以精力触电的当中的需要加的钱，好，所以这个部分要拜托。那劳工的劳动部马上办法就会好，那劳工那个劳动部呢？劳工的部分。劳动部今天没有劳动部，OK。那我们希望农民部分，然后劳工的部分，因为其实有很多，它也是必须是有劳工来做纾困贷款，所以我们拜托我们财主单位回去转告一下，好，我们的劳工的部分哈。那我们要在治水的部分，就经济部哈。
经济部的部分哈，其实我们已经在这一次都帮你们盘整了。这一次从我们安南区、北区，其实我们都剩最后1里路。好，从我们6块寮排水，然后新寮啊、中桃寮、13灯，我们其实都帮你们盘整过一次。在802的时候，我寮水寮几缸的啦，所以有关键性，像这个新寮、中桃寮，还有13灯，都是安中抽水站。我们发现我们有抽水站，但是整个排水系统没有拉进抽水站，所以箱涵非常重要，就加上了内政部的箱涵，还有排水系统。所以这个部分，甚至是我们长西路、安中路这个部分，都是延续箱涵，还有我们的分洪这个径流分洪的滞洪池公园下面的，还有我们内政部的浅盾式这个一起浅盾式的我们的压力箱涵。因为我们现在所有的地下管线都已经备足了，你要去刷公刷是有困难的，所以就要拜托我们内政部，就是说在我们的这个潜水压力箱怎么跟经济部来做调配，在治水的部分，然后另外就是我们交通部在这一次由我们的这个省道、县道、乡道，然后市道的一个补助，所以当我们管线这一次管线的部分，我们知道。你又要铺路，又要挖管线，在这一次我们经济部的管线又有补了电力、自来水、瓦斯、燃气的系统，然后还有相关的一些管线的部分，所以你们要怎么去搭配？好，我觉得这是很重要的，因为我们前编了很多，因为我们有一个重点，我们要拜托，在这一次在我们的所有的预算当中，一定要做好我们如何做电缆地下化，还有地下管线的共构，还有我们通讯防灾的。SOP 刚刚 NCC 有好，谢谢，就是我们的事前跟事后防灾的 SOP， 这一次非常的混乱，所以要拜托 NCC 的主委这个部分，要拜托我们的整个防灾通讯的 SOP 一定要定出来。好，谢谢。部长，我今天要跟部长提一项我们的农业补助哈。过去我们在补助那种温网式啊，对，上济拢啊补助5成。对哦，但这边呐，我们农业部哈，我肯定也感谢我们农业部了哈。部长这边决定可以补助到8成，是，对农民温网式的损害哦，这种农业设施哦，补助到8成。那过去拢5成，现在就改8成，可见呐，这次的伤害啊非同小可了。那我举这个例子哈，就是兰花啦，啊，台南是兰花的重要的生产基地啊。这新闻也有报道了，咱北河一个兰花农哦。一开2000万啦，去起这个温网式哈，而且属于咱农业部啊的一种叫力霸型的温室了，啊，这所谓这种的温室就是讲哦，用 H 型钢支撑啦，啊，而且给它用就对啦，简单讲啦，结果这边风台哦，扫啊规个歹了，它最严重的是啊，它连那个钢架拢断卡啦。啊，所以帮了了哦，一寡花苗哦，兰花苗拢地拍了了。但是我们这种所谓力霸型的温室啊，按照农委会给的那个图啦，是可以抗到12级风啊，13级风啦，也拢地讲13级风哦。那这边啊，我看最高啊，嘛差不多12、13级啦。台南有到17哦。那是阵风啦，那是突然间一个阵风啦。但是嘛，不应该登伊啦。所以后来啦，这业者啊委托结构技师来检查啦，才讲哦，温室设计出了问题啦。啊，伊个更棍吼，你焊接啦，有那黏料无确实啦。所以哦，到农粮署的统计啦，好像到7月，这个数字可能会更高啦。我们的农业设施损害是将近1亿元啦，设备啦。啊，其中哦。咱这个温网式水平的棚架啦，这个塑胶布的温网式啦，这受害哦足加大的啦。所以农业部这一次啊，它特别啦，大概有史以来补助农业设施成数最高的啦，补助到8成啦。但是我甲部长哦，部长你知道吗？咱对2017年开始啦，农业部都有咧办迄个所谓智能防灾设施型的农业计划，你知道吗？我知。了解，咱这个计划要创啊？按照农业部的公告，这个计划就是要辅导农民
起迄个结构加强型的温网式设施啦，来提升防灾生产效能。从2017年到现在，结果伫今年2025年的风台啊，来检验啦，那不会得了了。到底是台风太强，还是我们的计划，我们咱起的物件根本都不堪一击？我感觉农业部来做一个检讨啦，尤其啦吼，这农民施作啊，我们农业部有提供参考的图样给人，然后农民讲你照我安尼去，啊，你个会当抵抗到几级的风，可以抗灾啊到什么样的程度？是。那结果呢？很显然啦，这本完全失败啦，我可以这么讲啦。那我想有几个原因啦，因为啊，这种农业设施哦，伊的施作过程哦，它不需要结构技师的签证啦。因为咱你想为着要提升效率啦，咱是安尼讲啦。所以甲一般你起民宅无共款啦，咱民宅清缴落来安那去哦，结构计算还全部拢都有专人负责，有专业的在旁边签证认定的，但咱这拢无啦。啊，那安尼以后吼，要安怎来改善这个部分啦？啊，不然这边你给他补助，爱起起来，我们现在补助到80%哦。那他现在是做新的，有没有办法达到农业部的目标啦？就是你从2017年开始推动了，提高抗灾的农业设施来。我给委员报告哈，第一点就是说，我们提供了这个8种哈，已经有一些设计图的部分可以免建筑师签证。那这样子的一个结构，那时候已经让很多建筑工会那边去确认过是没问题的。好，所以这样的话就是能够加快这个有时候农民的负担。那现在一个问题就是施工者也没有照这个规范去施工。好，那这个我们也发现，所以我们现在做全面的盘点，就是讲我们过去补助的几块部分哦，我们就去看他到底有没有照这个方式施工。对，你要保护农民啊。对，因为农民一慢慢嘛，我叫你来去，我敢知你讲你有没有按图施工？是。哦，而且盖完以后有没有第三方的审验认证？所以你这么起的哦，看起来像是有标准无标准也唔知啦，按照风台来个派，安尼你永远嘛补助不了。所以这个部分这个漏洞，是不是希望农业部能够把它？会，我刚才说的，我们会全面的启动这个辅导团里面去针对倒掉的部分去确认，然后后面加一些盖好以后，可以由我们的设施协会跟我们的辅导团队去确认是不是有没有照这个原来的规范去施。这个部分我想我们会加强努力。好，谢谢部长哈，好，谢谢主席。我想先就教于这个刘部长哈，部长。在7月2号的时候，内政部有公布一个义孤岛地区哈，然后在7月10号的那时候公布的时候，13个县市184个地点，在7月10号的时候再次公布义孤岛地区。那我发现呢，当初的这义孤岛地区的这个184个地点当中呢，台南是0个哈。那为什么是台南是0个呢？后来我发现呢，原来当初所谓的这个义孤岛地区只有停留在山区。也就是土石流区，主要原因是来自于88风灾之后，我们的概念上就是避免外界断讯。应该是各项风灾之后的统计资料。统计之后，但是就都主要着眼于在山区，在山区的部分呢，其实我们汇整起来一个很重要的关键是88风灾里头一个很重要的经验。但不管如何，当然毕竟是以山区这边为主哈。后来本席在7月12号的时候质询，在8月12号的专报的时候都有提过。事实上呢，这个孤岛专区呢所造成的已经不只停留在山区，海边也非常的严重。是委员讲的非常正确。但这一次的这个电网的这个防灾韧性计划当中，有一个8亿的部分，就是要作为移动式电源储能的微电网的部分，这经济部，但经济部是配合我们内政部所提出的哪些是义孤岛地区？是。但是现在这些地区当中，一样没有山区，因为一样只有山区，一样只有土石流地区。也就是说，我要请部长的部分呢，把这一次海边受灾的这一部分都列进去啊。在上一次我就有请董事列进去，但这一次一样没有预算档，他没有办法分配到这8亿啊。那如果说这8亿要不要做山区，当然我认为有重要，但是我认为应该多增加一些灾区的义城孤岛地区在海边，
让8+8亿的方式，我觉得部长这样你同不同好，意？我们一定列入考虑。好，麻烦部长慎重思考，因为这一次其实是意想之外，120年来最严重的地方，请部长慎重思考。那另外一个部分呢，因为它牵扯到在断电的时候哈，有一个现实上的问题，我们现在的这个太阳能光电的部分哈，我就想就教于这一个经济部的部分了哈，经济部哈，次长，现阶段有包括渔电公司地面型跟屋顶型，还有一个水面型。刚刚看了嘉义新温的这水面型所造成的这灾损的结果，以及后续无法收拾的状况，你认为水面型的这个太阳能光电，你继续还要再允许吗？跟委员报告哈，我们会加强它的这个抗风系数，还有怎么加强抗风系数？让120年来嘉义家王委员的家根本就没看紧嘛。你要重新检讨以后这个太阳能光电要同意允许的这个部分要纳入接下来禁止的可能性呐。你如果比照这次风灾，就是一种那个抗压的考验嘛。同样的这个地面型的，它毁损的比例是0.24，那为什么水面型的完全溃败？原因在哪里？这个是你在检讨的所在嘛，这是第一个。第二个的部分呢，要如何让地方的这个储能系统能够建构起来？渔电共生的部分属于农业部，地面型的部分是属于你们，屋顶型的是属于你们。以后屋顶型是不是扩大是属于内政部？因为它国土署以后的修法有关系。就这三个这个发电系统来说，要如何储能、备援、共生、强化韧性，这是非常重要的啊。我觉得这个经济部门现在编这个8亿、110亿的当中呢，你应该考量到未来的部署的可能性，你应该做一个主政单位，连同内政部还有包括农业部一起找来，你主揪，然后做一个专案的平台，有没有可能？市长。好，那个我们会再找那个农业部还有内政部这边来讨论。对，一起来沟通。还有，那个台电的那个曾董事长在吗？时间暂停一下。时间暂停。曾董，这一次的这一个通讯电缆之所以全部断讯的原因是主要有2大间的民间的业者挂在我们电线上面，跟着台电的电杆倒而断讯嘛，对不对？有些是附挂台电。你们这个有跟他收费吗？台电的电杆附挂是要收费的。对啊，要收费，那是不是收得太便宜了？将来你不能提高那价格，逼着这个 NCC 的东西把它地下化，有没有可能？报告委员，就我觉得要规划地下化，尤其是地下管线是重要。我跟委员报告我觉得这一次我们在主干道的那些电缆地下化，事实上地下化的同时帮电线电缆，包括路灯还有交通号志，我们会找交通部一起来合作。管线的部分、管道法的部分，我有请内政部处理了。委员，所以这个部分现阶段的行政院的部分是以你们做主政为主政，以地下化的部分是以电力系统为主，连带其他的管线单位应该一并处理啊哈。曾董事长，我就是做这样提醒你。公路的管道要一起做，我们会找交通部主干线的部分一定要联合，好不好？那接下来我再请次长一下，次长。最后把握一点时间因为你这一次的预算产发署的部分给1亿啦，最高给20万啦，顶多能500家啦。结果你商业署的部分给5.9亿啦，最高1万啦，最高1万居然要给5.9万家。可是你知道灾区的部分的情况底下，是制造业的这个受损远远高过于服务业，结果服务业的部分居然是6倍于这个制造业，你们有没有搞错啊？而且金额要提高，你们不能停留到0403的思考。0403是你们在花莲救灾的经验，现在台南的状况是不一样的。次长，好，跟我们报告，我们除了编这一笔预算以外，我们还有一些贷款利息补贴的一些预算。那个有限啊，那30万、40万那我都知道，但是问题直接的补助是最有帮助的。该提高1万的部分要打破，那该突破20万的部分要突破，该把这个受灾户的这个照顾范围放大，好不好？好，调整一下啦。这个不符比例原则嘛。谢谢各位那个部长跟次长，谢谢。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